五大版本张三丰被偷袭，长风版。你无论如何一定要替我们少林报仇解围啊！少林武当本是一家，此仇是非报。道方版本派的大仇全来张真人代报了。空降大师，少林武当本是一家。师父。于承惠版张真人，求求你了。正版，张真人，今日中原武林的存亡荣辱，全系于武当一派。贫僧恳请张真人为我少林雪耻报仇啊！空降大师，武当少林本是一家，这灭四之仇。师父。周聪版，武林的荣辱存亡就全靠张真人了。大师，请起。师傅，师傅。师傅，太师傅。少林寺的金刚般若掌，果然厉害。